放在这里，压平放在地面上，工作的凳平与主机连接，通过这个连接上，主机接线，上火一零，在这里胶管跟它连接，连接好，这里面放胶水，里面放胶水，这是回胶的，放在这里，这是回胶的槽，从这里，瓦楞纸居中放齐，居中放，调节高度，让纸面纸侧规，以一侧为齐为准，这一侧可以不用管，摆放好，送纸的时候把它推进去就好。测试所有轴的压力，调节胶轴，第一道送纸轴一定要紧一些压力，定位轴定位胶皮轴压力适当紧一些，最后一道出纸轴，这是清洗的水槽，里面需要加水的，加上水，来抬起来，好，锁上 ，OK， 把轴压上，这样它转的时候，这个下面的吸水轴就会跟着转。不工作的时候再抬起来，工作的时候压下来。主机开启，加速，加速。风机打开，放下机装，擦，检查，送气带，测试纸张。